夏日车水马龙的台北市中，我们今天要来介绍的是台北城北门及周边古迹造访。首先要来介绍的是台湾总督府交通局铁道部，简称铁道部，目前也列为国定古迹的保护中。接着介绍我们今天的主角台北府城北门，正式名称为承恩门。
高架桥、忠孝桥引道，同时于城门周遭打造广场式的开放空间，塑造北门有如巴黎凯旋门般的国门意象，使其成为台北的历史地标。接着要来介绍台北北门邮局，建于日治昭和5年，是直辖市定古迹。商用建筑古迹之一，因该地古迹多为官属建筑，少有民间店铺，格外珍贵。当地人因其外观称之为石头柱。继续延伸来到台北市中山堂，目前被公告指定为第2级古迹，经直辖市市定古迹。带大家来到西门红楼。西门红楼位于台湾台北市
奉化区的成都路上，在台湾日治时期俗称八角堂，紧邻西门町徒步区。西门红楼建筑为2层高的直辖市定古迹红砖洋楼，今为台北市著名的文创艺文场所、展演空间及同志酒吧聚集处。